每次啊，我这一修丰田，就有人说我黑丰田。我黑不黑不知道，这油挺黑，这叫丰田独有的墨汁黑啊！嗡嗡。这就是轴承的那种助力，总公里数21万。你现在看到这么黑这个油啊，是换了到现在5万公里。你这个是出现响声多久了？察觉到的5万公里，就出现响声之后就开了4、5万公里。低速的时候有声音，然后速度上去了就没声音了。能响声跑了这么长时间哦，你开车是很柔的。油门爆裂的话，这个车有15万出问题。刚才看到那个弹珠啊，就是这个轴承上面掉下来的，这边有，没，弹珠都已经飞出去了。响声啊，就是从这个轴传到车身的，看没看？这里弹珠全部逃出来了，逃出来之后啊，夹到了这个齿轮里边，齿轮全部咬碎了。等到后期啊，就会导致彻底的不走的情况，包括这个齿轮全部已经碎掉了啊。猜到这儿，你说这个丰田油黑不黑？此次变速箱故障啊，就是由这一个轴承引起，这些齿轮卡住，然后强行运转，导致齿轮打碎出现的一个问题。然后一响呢，这个轴传出来的响声。点赞加关注，修车不迷路，下期还带你看变速箱。